咳嗽常见症状为头痛、恶寒、鼻塞、流涕、咳声重浊、痰稀色白、舌苔薄白或气逆作咳，咳嗽时引发两胁疼痛、痰少口干、面红耳赤、心情烦躁、舌苔黄耳干，春秋季节多常见。我们推荐一个治疗咳嗽的小偏方：白萝卜25克，姜5片，枇杷叶10克，蒲公英10克，陈皮10克，冰糖1块。想了解更多养生知识，敬请关注9轩小正念。